咋了？你怎么了？什么？流鼻血。流鼻血了！快点过来！加湿器没开吗？你流鼻血了不叫我，在这里厕所里捣鼓半天。我没有捣鼓，也是刚来。刚刚去看你发没发烧，还没流鼻血呢。来醒觉。乖。喝点水再睡觉好。什么？妈妈压在石头底下。妈妈压在石头底下了。梅子，快起来！干嘛？月做噩梦了。一直在这说你被压在石头底下了。38度8。月身好烫啊！又发烧了。哎呦，我的个乖乖，38度9。我39度4了，赶紧吃药，赶紧吃药，赶紧吃药。我一天到晚就是反反复复发烧。好了，赶紧睡吧。你看一下他等会儿那个烧退不退？他要是退的话，就再观察一下；如果不退的话，我们赶紧去医院去。他这高烧不退，肯定得去医院。你稍微迟一点睡啊。我的个乖乖，这一觉干到快10点钟，哎呀，睡的是真香啊！月他又发烧了啊？又发烧了？又发烧了？啊！那赶紧弄，带他去医院去。月月，你看这老天爷知道你生病了，他跟你一起哭泣呢。我怀疑咱家月月不是诺如病毒，就是轮状病毒。从前天开始拉肚子，到今天有2天半了。我跟老苗实在不想去医院，但是今天不去医院也不行了。这常州儿童医院，我来一次我都想吐槽一次。本来是在地铁口的，我们坐个地铁就到了，现在搬那么远，我开车得开半个小时。哎，上。乖乖，这孩子这几天拉肚子拉的腿都软了，是不是啊？话都不想说了，还臭，一放屁臭得很。该说不说，这新的儿童医院搞得五颜六色的，还怪好看。我们是第2次来这个医院，第1次是因为月月她梦游，过来看了个睡眠门诊。现在在几楼啊2楼。2楼是吧？和1区。走，你带路。又发烧了，这浑身烫的很，这胳膊搁我的身上我就感觉烫的很。现在这里能量体温吗？来给他量一下。38度3是吧？行，走吧。不是，这个是人家的。他说你那个耳温枪跟我们家是一样的。38度3，耳温枪加0.3，那就是38度6。先弄好了，在5诊室排队。29号王月彤，坐在这个位置。我们还要一会儿呢，拿点退烧药给他吃吧。那帮我拿下手机可以吗？喝。蛮乖的嘛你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姐姐小时候还偷喝这个退烧药呢。她说是橙子味的，好喝。常州不愧是孵化恐龙的哈，输液中心都搞得这么卡哇伊。医院里面还有推小推车卖东西的。你拿着不要动。因为我们是临时挂的号，来的太早了，挂了个4点多的，2点钟就到这儿了，梅姐都睡了。来，头抬起来。这样，正行。好。对，然后精神状态什么都很好的。如果退烧了以后，大便我们拍的照片，您方便看吗？可以看一下。这今天的。哦，这个粘液病了。医生给听了也给看了，让我们回家再观察1个晚上，把消炎药还有益生菌都吃了。明天这个时候，如果说他还一再的发烧的话，就过来化验大便，化验那个抽血。对，
那就这样，我们去拿药去，拿药先回去。欣欣一个人在家里面待了一下午，还有点不放心。走了，那是垃圾桶。快走！你姐姐一个人在家里边，到现在也没打个电话过来，也不知道在干嘛。我感觉她一直在家看电视。